睇到開住了，學乜協會曬好嘛？廿八蚊結。哦，嗰28蚊結啊！哦，按照講哇透明嘅啊，อันนี้มีซอบูชังกัดติง เจ้าครับ ว่าอันอย่าชิวจ้าโอเค好啦，咩嘅結夠啦。啊，網頁都看正有幾地啊，內邊就是幾地吧咧嗰種。哦，看正1、2、3、4、6里啊。嗯。哇，水啊，有冇28？啲啊。嗱6里咯。哦，6里。直接哦，嘅啊。啊，有嘢。哇，good。古打芒葉大隻，嗰芒葉嗰時流整芒葉。哇，very meat。好派嘛，水加白嘅，我嗰時係好啦，我喺區嚟看嘛。嚟咧，哎呦，哇，哦，未派。水啦，水哇起來，哇，好像黃金嘅芒，飛得三毛黃金。金兩塊嘅，不過對你沒有來嗎？哇，水，誒，橙色嘅真不辣加個，牛色真不辣冇青嘅。這班係第2日啊，第3日。第3節，哇，那富哦，哦，但是真不辣我食。媽都是suka食真咩啦？是suka食榴蓮，怪笑啊！你媽講等我食咧，榴蓮榴蓮啊！對對。啊食。哇呢？真不辣。浸必辣昂。應用。點樣？甜。不辣我就是小丁。哦，呢行見嘅水樣嘅。就係你好食嘛，阿貝聲嘛。哦。賺嗰啲成日都冇賺嘅。哦。賺嗰啲嘛。一路現在先嚟，所以一點先夠咧，呢度變中年人咧，呢度貴啲啊。有2年、3年、4年去。咁樣嘛。佢等冇得。哦。許願池啊，來，媽呀，過去來，是許願池啊，啊，祝COVID-19 趕快過去，啊，大家平平安安，啊，生意興隆，哎，然後啊，我的 YouTube 啊，趕快100千 subscriber，啊，然後。你不要講傳播成功，減肥成功啊，冇危險。哦，減肥一定傳播啦。肥不肥也是可以傳播的。哦，OK。他不嫌你肥。OK，馬路是嗰條啊，會嚟啊。減肥成。咪。哦，OK，啊，平安啦。身體健康啊。啊，身體健康要緊啊。就是講古早我講學嘅，伊做隻豬嘅，伊是普通做咧，也無會。是安尼很大咯，有壓漲嘅啦。如果我嚟去做正樣嘛，有叫人講做隻魚很好啊咯。你這是山水啊？山水嚟。哦。要一個坑嘛，讓我叫佢做起來咯。哦。冇錢咩？應該是到這邊嘅。你先做這些，先去廣州嘅。我走。所以這是今年新嘅啦，用我爸兄弟養個了來啊，我堂哥。四卡四手。養無養來啊，養就知講這個地是負責阿公嘅。阿公嘅手嘅咯。所以這款是你阿公做嘅。阿公負責買啦。哦。阿公製咯。哇，迄是幾年前嘅事啦嗬。哇，幾年前嘅。哇，我都冇。你冇出事啊？冇出事，我爸未夠應個。406的。哦，你爸都未夠應啊？未夠應個。哇，少年。然後這地真有歷史性啦。時空啦。對。你家上上就歷史性。哎呦，這樣子掉落去水咯。你也叫獨別嘅？啊，掉落去咯。啊，未當欺負咯。欺負天嘅。誒，我做嘅話，阿咪會啲啊。大隻。啊，這啦，你耍刀嘅，我小拍咧。
不要紧，会惊咯。哎呦，舊細路，我俾特隻睇就擺嗱，晒。佢真係接邊有流長咯，成日你看到啲海枕頭，我站有幾隻喎。哦，啊，貓山王哇，貓山王哎，啊，哦，啲長尾字咯，河池啊。哦似，啊，哦，嗯，問我呢個咪練啊？啊，啲小夫婦咯，哦，小夫婦，站幾隻咯。哦。嚟嘛四字棒啊！哇哇，冇啦，我四字鏡。係啦，即係冇隻係咪？買走好，走有隻。嚟嘛，你家己四字啊？我正大大隻咪扣榴蓮啊，正啦。啊，這麼多。正假嘅夫婦是10分鐘嚟邊嘅啦。哦，愛10分鐘滿啊？啊，10分鐘嚟。你把你聽下最先是到嚟嘅？啊，就是愛去小夫婦嘅咯。哦，啊，你嗰啲碌過河啊，水就大咯。哦哦。正落去啊？啊，慢慢。哎媽，叫我四字啊？哦，嗰個就攞牌，啊，記住你小，哦，好靚啊！真係冇輕嘛，冇輕咯。我呢邊再計緊掛地沙你度搞咯。哇！啊，丟了！哦，快點啊，小布布，唔是這個啊，這滿加水啊咗。啊，這是碌過河搞水嘅。哦，嗰唔是這個啊？啊，我知。純正嘅。哦。你看了？哦，幾年啊？在10幾隻嘅。哦，所以第幾年梗係看到這？今年睡覺咯，10幾隻了啊，舊年10幾隻嘅。哦，幾粒呢？有時候我哋榴蓮都還未曬過嘛。新長啊？啊，新疆，我都見要奶花，冇掉。哦。啊。哦，成日成日舊年就掉啊，啊。冇掉，冇變。掉咁。咁就是明年啊？安尼款長真濟哦。這是馬路發起無久咧，這4年咯。4年啊！我知，這長濟去。是你嘅手仔啊？我手啊。啊，就是你驚你算好勢啊？啊，是啦。對對對。是啊。當本來就是古嘛，前人種樹，後人乘涼嘛。對對對。人去做不是做好，下一代名啊這。對對。伊人有路是伊人福氣。這個頭一個瀑布咯，哦，這是舊年甲做的咯，對。聽到佢啊？啊，來路線都會看。會使。今年做的是另外一粒加水。個水個。啊。這是啊。OK。這個也做 freestyle 了。啊。啊。借落去啊？借落去啊。
这湖啊，通位大，够湖啊！有湖诶，你讲人湖啊，哦，人湖北乡。这几年。哦。我会行嘛，讲外边的人啊，城市人啊，用不要行，有咧用来平。所以你该做这个巴肚咯。我想着讲，用不要行嘛。平平。哦。哦，原来。我有影爽，听到伊水声门爽，真正 relax。我人规人真正清嘛，路。真爽真爽。哇，感谢你带我来行程，听讲还有第二个瀑布啊。啊，咱去看，咱去看。哦，小瀑布第3个牌就是他们的小瀑布。来，马路这集啊。这小面部，这是。哦，这很贵啊。哦，免贵啊。啊，别贵啊。哦，这是 water measurer。我录影还没没啊，这位。我无晓得这，我对不住观众。无啦，我是讲我无下车啦。你想介只较大咯，伊早起要落雨嘛。啊。你这是。没啦，不这条。你好诶，你们起来嘛？你而家做好诶，Hello， 峰哥，今日介绍我你的瀑布、你的花、跟你的榴莲，好我人。好，我代表这个 Flavor Stock 仔 Flavor Stock 的观众，谢谢峰哥。啊，哎，谢谢。你就冇自然的感慨。哎，现在这条水位，你哋就係諗下隻牙聲，啊，嗰隻牙聲，啊，冇啊，婆婆咧，嗰個又依家我翕的數，伊乜嚟講了啊？伊就講冇話嘛。哦，乖呢。哎呦！哎呦！哎來白來，哎咪，快啲啊！冇啦，冇人去報，冇人知啊！怎麼係咩？我話聲立了架姐嚟嗰啲先買，我頭直路搞咗佢啊！你直接白天過來你唔好攞嚟過來啦，這是無肯做呢都講全家無拉路啊，我做了啊，到甲水去咯。對。你按照你是講水細啊，你嘅安尼摸啊，這會使冚啊，冚啊水未出嚟都是安尼摸咯。哇，你個 design 笨啊，有影啊，你。哇！你是大嘛？你是講無咧大時，你地安尼摸嘛？你是看擺出嚟嘛？所以這擺咧，人會使冚嘛？冚啊，一般是甲管咯，啊，冚啊，一般是安尼摸誒。哦，這刺就是鵝刺啊。哦，白行冇啊？冇哦。哦，特別無咧錯，無咧等啊。哦，一等咗啊，紅一等。了下飛學家飛沙呢下，我都整不啦冇包。驚住驚唔用啦。咁咧，好像隻包。哇！哦。啊，最好整嘅你看到人，依家啲背嘅成日骨頭病，喺你邊條樹啊？哇，一紅景水啊！已經係後面個有山有水。哦，爽。花家頭整就是沙灘咯。要客勁啊，隻隻一定熟嗰啲魚啊。要客勁嘅，啱嘅呀。那些野生馬，野生馬基沙。
这是接机啊？哦发是做包了。哦，这叫做接机。谁啊？所以3、4年后，伊就是像安尼大张啊。啊。哦，也真的有其他。马吉萨。家也。哦，马吉萨。也唔是马吉莎啦。哦，也是马吉莎。那是叫咩咧？啊，都大概啫。我唔知叫咩，呢啲所只棒。以前啊，麥記山胖胖咧，隨啲隨啲，哦，包地。唔是爆頂，你切你假切都可以切。呢個麥記山上嘅，點啊？地水地水。而家胖。好呀，呢先你啱講嘅點講啊？爽你唔驚？哦，峰哥，你講古仔你講嘅厝到頭先啊？啊，我講第一邊嘅咯。哦，你開門就看呢邊咯。啊。哇，爽哦！灣的風景。哦。這行景啊，可以不可求啊？人家可以不可求。飛到8萬夠俾啲啊！對，哇，好了。認真啊！所以我見人家寫水啊，比大媽邊個水啊？哇！大媽依家接皮嘛？對，即看下了。如果你講喺啲做緊咧，哇，大咩？哇 ，relax，爽。明年嗰邊本係水啦，喺頭前嘅係阿摩丹啊，我浸下計。猛啦！唔係啦，阿莫丹咪老了啫。阿摩丹一張隻架路老細啊。哦。啊。陸佢陣。我一張我阿摩丹。哦，OK。睇頭先咁樣講啊，有十張嘅話。會使，來，咱遙望遠方過來一張。啊，手機呢？啊。哦，伊講迄粒我就愛啊。啊，個笑啫。OK。印度尼西亞，馬六甲海峽。馬六甲海峽。地區就是印尼啊嘛，印度尼西亞。你興趣去印尼發展咧？嚇，靠標準國家去到世界。哎呦，哇！我本田慘哦。特別係隻啊，我打死我先。紅色。睇北京啊！这打5温泉啊！今天阿峰哥接待我们，这个拍给这个 Hock 仔 Flavor Stock 的观众看他的406果园啊。可是呢，我们本来应该是2个月前就预定要来他的果园拍了，可是因为这个 MCO 啊，所以我们安排不到，所以说现在的留言已经七八八卖完了。生也不多所以我们期待下一年下一季，我们可以提早来看看这个406果园的现场，看看他们榴莲长得怎么样。明年几月？明年4月开始。4月开始有果，所以我可能1月、2月、3月我都来看了。好，谢谢大家。这个地方我们福建话叫做九寝很爽。海威的旁邊外面是海威啊，入口在大路旁406果园有空来看看不过不是现在啦，下一季。明年呀，对，明年认住峰哥的样子。Hello 下次明年你可以跟他打电话预定这个预约私下約預約他的這個榴蓮的這是叫咩？榴蓮的時空啦。冇我講你的這個叫做現條隻嘛，叫做巴蒂榴蓮巴蒂唔知哦。你叫咩？你有帶有這個名嘛？果園榴蓮野餐會啦。你有包帶人行還是人自己行？有引路包就是說峰哥有空他就會帶你走走果園如果沒有空就要自己小心慢慢走他們這個就是有招待團的錄好幾班的就來夾嘛，我看到所以他也有很多照片，等一下我就分享一點點他的照片給大家看。謝謝峰哥，謝謝406果園。其實這個 booking 說榴蓮巴蒂通常是幾點的呢？通常是11點的。早上11點到傍晚5點。如果他坐車不要走也可以盡量不要了可以啦。可以你真好。OK， 謝謝峰哥。哇，落水而家嚟正棒落霜你 customer 嘛是踩進去咗，你去漲，去榴蓮。背紅喲。係啊，呢隻背就。那轉行。
转就会痛。哦，你认得我啊？真的，我有按你的 Facebook 啊。啊，我是暂时炒这个啦，不炒这个我都没有本钱开店了啊。慢慢来烧完了，烧完了。哦，rambutan agak lo ci oai ni. So 我如果就是用钱了啦，哦8是8岁呢啊。哦。